空白键一下，把这个哈、哦，其实我的习惯这样，如果你几格而已啊，你就不用复制阵列了，就是拉拉拉就好了，点点点点很快一下就好了。但是如果你这个有400格的话，你就当然就是要用阵列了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你要斟酌一下，比较困难的应该是这个地方斜斜的这个部分。那我知道角度，可是也知道距离，但是我要怎么样放才可以刚好放在这个里面？比如说我今天要画一条刚好45度啊，比如说我可以怎么做？我可以就是不要在里面画，我可以在下面画。然后呢，角度部分的话，我可以用极坐标45度，把45度先打开一下，好，先线啊，极坐标45度设定好，然后画一条线，这条线呢从这一点点下去，然后我从这边先画30点多少？八。83字 ，OK Enter。好，我画在下面。那可是我今天要刚刚好怎么样呢？可以放在里面的话，其实各位可以用的移动的指令。那移动要怎么移动上去啊？特别需要，我要移动的是从哪一点到哪一点呢？从这一点移动到垂直距离的什么某个焦点。所以我可以用什么指令呢？移动。哦，这个前面有用过啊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把它移动上去就可以，然后移动选物件一下，空白键，那我位移就是这个端点对吧？点下去之后，移动垂直哦，垂直的距离怎么样呢？它会有一条虚线，碰到叉叉的时候，表示说我移动的刚好是这一条向上，然后而且是焦点，点下去，那你会发现呢，它就会刚好是垂直距离，而且这个地方不会有那个就是说有空隙哈、哦，那最后把需要修剪的部分把它修剪掉，好、哦、修剪，空白键，这边到这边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你不能修剪，表示说、哦、你在移动的时候这边有空隙就不能修剪了。OK， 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这一题哈、哦。